家好，欢迎收看港湾播报，我是主播芬妮。今天是温哥华当地时间1月23号。以下是我们今天的新闻。美国新闻与世界报道的年度全球最佳国家排名榜新鲜出炉，加拿大在生活质量单项中排名第一，在整体排名，也就是最佳国家排名中，加拿大名列第三，仅次于瑞士和日本。排在第四至第八位的分别是德国、英国、瑞典、澳大利亚和美国，排在第九和第十位的是挪威和法国。值得一提的是，在2018年的年度排名中，加拿大的生活质量也是位居第一，但整体排名全球第二，也就是说，加拿大在生活质量的单项排名两年都是稳居第一，但整体排名今年下降了一位。中国在2019年排名第16，比2018年度的全球最佳国家排名上升了四位。若论全球最有影响力的国家，中国排在第三，排第一和第二的仍然是两个超级大国，美国和俄罗斯。在生活质量这个单项中，加拿大力挫群雄，排名第一。加拿大之后排在前五的还有瑞典、丹麦、挪威、瑞士和芬兰，中国排在第20位。教育最好的三个国家分别为英国、美国和加拿大，对女性最好的三个国家分别是瑞典、丹麦和加拿大，退休最舒服三个国家分别为新西兰、瑞士和澳大利亚，最有利于创业的三个国家分别是泰国、印度和中国。 CTV 的报道说，美国新闻与世界报道每年都公布全球最佳国家排名，今年的排名与往年一样，也是联合 BAV 集团和宾夕法尼亚大学沃顿商学院共同进行。这项调查的样本极大，全球有36个国家的20,300人参加，这些国家包括美洲、欧洲、亚洲、中东和非洲。参与者被要求对80个国家进行打分，研究者先对80个国家按9大项进行附属排名，最终根据附属排名综合为整体排名。这9大项附属排名分别为冒险精神、公民权利、文化影响、历史遗产、商业开放度、历史文化、移民与迁移以及生活质量等。而在生活质量大项中，其评价指标则包括就业市场、负担能力、经济稳定性、家庭友好、收入平等、政治稳定、安全以及公共服务质量，如医疗保健和教育系统。1月22号，加拿大驻华大使麦嘉莲返回多伦多，在这里他将会有短暂停留，在星期四将会前往温哥华，星期六将会返回北京。在今天的早些时候，麦嘉莲与多伦多市长庄德利会面，并进一步磋商与中国城市重庆继续发展友好城市关系的事宜。原本大使一家计划在圣诞假期回国探亲，然而由于孟晚舟事件的出现，大使被迫留在中国处理这些紧急事件。大使称，自己在中国的日子可以分为两部分，孟晚舟事件之前与之后。此前大使一家在北京的生活很好，他们走访了中国大多数省份。在11月份，加拿大一共有3个省的省长以及6名联邦政府内阁部长访问中国。此外，在新加坡，加拿大总理特鲁多也与中国总理李克强会面。显然，孟晚舟事件为大使带来了较大的压力。大使回忆道，第一次与中国外交部副部长的会面时，气氛十分敌对。不过麦嘉莲称，随后与中国方面的会谈气氛开始缓和。在孟晚舟事件发生之后，中国方面逮捕了2名加拿大公民，并且将1名原本被判处15年有期徒刑的加拿大籍罪犯嫌疑人改判死刑。麦嘉莲表示，加拿大与世界其他国家一同呼吁中国释放2名被任意关押的加拿大公民，并请求中国政府不要处决被判贩卖毒品的囚犯。对死刑的立场，麦嘉莲强调，加拿大不认同死刑，不论是任何仍然保留死刑的国家，加拿大都持反对意见，这包括美国。麦嘉莲表示，中国的做法不利于中国自身的国际形象，任意逮捕他国公民的行为无助于中国的发展。麦嘉莲大使强调，虽然孟晚舟事件让中国方面十分愤怒，但是加拿大是一个法治国家。同时，麦嘉莲大使引用了华为创始人任正非的发言。任正非称，自己相信美国与加拿大能够给予自己的女儿公正的判决，并且感谢加拿大对孟晚舟的善待。另外，加拿大政府将不会参与关于孟晚舟引渡的案件，这将是一个需要由法官做出的决定。对此，麦嘉莲大使评价道，加拿大与美国的引渡条约已经存在数十年，这并不会有任何的变化。加拿大在这件事情当中也仅仅只是在履行条约，
在记者会上，麦加连大使认为孟晚舟事件可能会有三个结局：一、孟晚舟被引渡出境；二、中美达成协议，中国释放被关押的加拿大公民，赦免死刑囚犯，而作为交换条件，美国放弃对孟晚舟的引渡要求；三、加拿大法官裁定孟晚舟被释放。对于三种情形，麦加连认为被引渡的结局将会对中加关系的冲击最大，影响也将最恶劣。大使期望看到中美能够达成协议，但是大使本人无法控制这些事情的发生，而对于第三个结局，大使也没有能够干预的能力。此前，中国驻加拿大大使卢沙野曾威胁加拿大，如果禁止华为的5G，将会面临来自中国的严厉后果。不过，这样的说法随后被外交部否认。对此，麦加连表示，自己更愿意相信中国外交部的说辞。这件事情看起来像是卢大使被他的上级纠正了。在目前中加关系十分微妙的环境下，麦加连大使表示，自己的职责是呼吁两国人民不要停止交流，希望两国间的商业发展能够继续顺利进行。一个月前，沸沸扬扬的刘强东性侵案因美国检方撤诉而告终，守得云开见月明的奶茶妹妹张泽天与丈夫孩子重新过起了圆满的日子。1月22号，奶茶妹妹又得到了一个消息，她在澳洲悉尼的豪宅已成功卖出，但售价比当初的买入价低了270万澳元，相当于赔了人民币1300多万。根据澳洲地产网站 Domain 在1月22号的报道，这座豪华公寓的买家是澳大利亚本地富豪 Ramiro 及其妻子。Ramiro 是澳大利亚的一个酒店业巨富，与弟弟 Sam Aro 一起创建了本地著名的 Iris Capital 集团。张泽天这套房子的售出价是1350万澳元，在2015年购入时的价格是1620万澳元，整整赔了270万澳元。这座公寓是2015年4月刘强东以张泽天的名字购买的，作为两人的婚房，按照当时的汇率，购入价折合人民币8400万元。6个月以后，刘强东和张泽天在澳洲甜蜜成婚。7个月后，两人的女儿出生。这套豪宅位于悉尼市岩石区的黄金地段，窗外可以尽览悉尼海港大桥和悉尼海港的美景，距离悉尼歌剧院只有咫尺之遥。这套3层复式公寓位于一座28层豪华公寓的顶层，总面积589平方米，有4个卧室、5个卫生间，内部设计考究，配有高端家具、时尚装修和昂贵家电。公寓内设正式和非正式生活区，独立的家庭影院和入户电梯。根据当时的挂牌信息，大楼为住户配备一系列豪华设施和服务，包括24小时礼宾部、游泳池、健身房和设有烧烤区的屋顶露台等。但这座漂亮的豪宅并没有给主人带来好运，相反还带来了一起著名的性侵官司。2015年12月，在这里举行的一个私人晚宴上，中国籍男子徐龙伟性侵另一位受邀赴宴的女模特。2017年，澳洲法庭判徐龙伟强奸罪成立，入狱4年。2018年，房子主人刘强东也惹上了影响更大的性侵官司。一名在明尼苏达大学读书的女留学生指控刘强东性侵。4个月后，当地检察官以缺乏证据为由不予起诉，但受害女方律师直指检方不公，并决定对刘强东提起民事诉讼。性侵案爆出以后，奶茶妹妹在微信上支持刘强东，只要一家人在一起便是圆满，唯愿守得云开见月明。配图为一家三口手握月饼。去年11月和12月，刘强东性侵案愈演愈烈的时候，奶茶妹妹将这座婚房挂上地产网站销售，一度引发两人离婚分财产的传言，但因当时要价过高，一直没有卖出。刘强东案撤诉以后，奶茶妹妹原谅了刘强东。圣诞节期间，网友还看到两人一起去英国滑雪，但夫妻和好之后，奶茶妹妹仍然决定将婚房卖掉，大概是觉得她风水不好吧，容易招惹性侵，所以赔钱也要卖。不管怎么说，希望强东奶茶夫妇以后好好过日子，不要再出什么幺蛾子了。加拿大边境服务处 CBSA 正在制定一项新法规，从境外带大麻进入加拿大可能将面临罚款。据加通社报道，自从去年10月17号加拿大休闲大麻合法化以来，本国成年人允许拥有并分享多达30克的大麻，但从境外把毒品带进加拿大仍然属非法，最高可面临14年的监禁。
尽管严厉处罚目前仍只是法律上的一个选项，但联邦边境管理当局正在制定行政制法规，使其能够更灵活地处理携带大麻入境的人士。CBSA 周二表示，如果入境者在进入加拿大时携带大麻，必须向边境管理当局申报，否则可能会面临被捕和起诉。交通社根据资讯自由法取得的一份联邦边境安全暨打击全国帮派罪案部长贝里尔向 CBSA 官员发出关于实施新的大麻法规的简报。贝里尔在简报中声称，未经批准的大麻跨境流动仍属严重刑事犯罪，执法行动包括刑事调查和起诉。边境官员将可以扣下大麻以及任何用于把毒品运入加拿大的车辆。不过，边境当局似乎也认识到，一些休闲大麻使用者可能会在无意当中将少许大麻留在外套口袋内，或者不知道跨境限制仍然存在。CBSA 发言人多里昂表示，正在制定的新法规将为处理携带大麻入境的边境官员提供额外的工具。目前，新的罚款细节包括罚款金额仍在制定中。内部文件显示，该项新规将于明年开始实施，而遭受罚款的人士也有权提出上诉。据报道，1月22号早上，利日文发生一起劫车案，导致一名女性受伤。一大早，寂静的街道上便传来长长的警笛声，整个过程非常触目惊心。据报道，事件发生在22号早上7点半。一名40岁左右的女子坐上她的一辆深色的2007 Toyota SUV， 正准备启动车辆时，突然遇到了一个身穿黑色衣服的可疑男子。当时地点位于 No. 2 Road 加 Westminster Highway 附近的 Walton Road 5000街区。之后，嫌疑人拿出一把武器击碎了车窗，并把车主从车内弄到车外，而后驾车逃走。接着，受害人被送往医院接受治疗，虽然没有生命危险，但是却受到了非常大的惊吓。接到报案后，尽管列治文骑警进行了大范围的搜查，但仍未发现犯罪嫌疑人的踪迹。之后，骑警通知各地区警方注意留心被劫车辆，并提醒大家与武装嫌疑人接触时注意人身安全。当天早上9点左右，警方在温哥华 Bonjour Road 夹 East Hastings Street 附近发现被劫车辆，随后便是警方的大力追捕。根据目击者拍摄到的视频来看，当时有4-5辆警车将一辆车团团围住，两声类似炮声之后，车上下来了10几名武装警察，用枪指着车内的嫌疑人。随后，车内2名嫌疑人均被逮捕，一人28岁，来自 Delta， 一人21岁，来自 Pitt Meadows。目前两人均已被移交列治文 RCMP 处理，如有任何知情者，可以联系骑警提供线索。感谢收看港湾播报，我是主播芬妮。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会。